休斯顿东部船厂正在维修的停泊船舶发生火灾，消防员在休斯顿东部扑灭了火灾。请看本台记者陈铁梅、安娜的整理报道。周五上午，休斯顿东部的一个船厂一艘停靠的船舶发生火灾。休斯顿消防局说，在接到火灾报告后，消防员赶到东区塞普里斯街8500号街区。火灾发生时，这艘船正在进行维修。截止中午12点12分，休斯顿消防局说，消防员仍在努力扑灭火焰。万幸的是，没有人员伤亡。